我们每个念头一弹指32亿8千年，念念成形，形皆有时。啊，这一句话是基本的物质，最小的物质怎么产生？啊，整个宇宙都是这些小物质的一合相，金刚经上所说的一合相。啊，基本东西物质是一个。这一个里头是精神跟物质不能分开的，啊，是精神统治物质，啊，精神什么？受想行识，物质是色，啊，色受想行识，受想行识能生，色是所生。啊，我们明白了，控制自己的念头，与自心相应的念头，发生正能量，是好的。啊，那么在中国典籍里头，就是无论。看父子亲爱，这正能量啊，这是从自信里头没有的，自信的光辉不是哪个人创造的，不是哪个人发明的啊，是自信本有的啊，君臣有义，夫妇有别。别是不同的任务，在上古，人类是以母系为中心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自然现象，这是性德的流露。现在我们仔细观察，动物里头还是母系的社会，那这小动物知道它母亲，不知道它父亲，那人之至尊到底是男是女？你要搞清楚了，女是主人，男是宾客。啊，所以中国自古以来，教女比较男孩严格。啊，教女。也比较男孩子重视，为什么？有贤女，就会有贤人出世；是圣女，就会有圣子出世。啊，不但你这一家的人幸福，一个人幸福，天下人都得到福。啊，现在人争男女平等，简直叫胡闹啊！不了解事实真相啊！啊，建大功立大业，不必要自己，叫自己儿女去完成，这多好！